来到位于泸州区长安街上的乐福独家特调蒜味面线。听老板说10碗以上面线有外送，欢迎加赖群组或来电洽询。分量点不到10碗面线的朋友也没关系，老板现在有与 Foodpanda 合作，让您在家点点手指头也能享用美味的蒜味面线。用餐环境简单质朴，非常干净。五福面线拥有超高人气，大碗130元，小碗90元。现场点餐制作的话，需要稍待片刻。老板是建议我提前预定，不过本着初衷，美味值得等待，再久我都愿意等了。里面有大肠、鲜河、鸡丁、小卷、虾仁。五福面线小卷是整只的哦，煮得刚刚好，口感鲜甜软嫩，非常可口。鸡丁使用鸡柳部位，超级软嫩，属于超稀有口味，几乎没有其他店家在卖。虾仁淡淡鲜味，Q 弹脆口，大小适中，配面线一绝。老婆点了1碗大肠鲜河面线，鲜颗爆大颗，鲜颗不会有很重的海味，入口柔嫩多汁，非常鲜。大肠卤得很透，香味十足，入口软好咬的那种，没有奇怪的味道，棒。面线里有使用3种中药、4种蔬果，加上熬煮1天制成的全台唯一独家蒜酱和其他不同的调料，再来上1匙老板手工制作的辣酱，超顺口。经由同事分享得知的乐福独家特调蒜味面线，也是泸州的人气美食。面线俗又大碗，1碗就饱，物美价廉，性价比高。在万物齐涨，唯独薪资不涨的现在，老板坚持不涨价，为我的荷包君和巴豆欢欣雀跃10秒钟。乐福独家特调蒜味面线推荐给大家。